我们也要在这个地方质疑一下台中地检署啊，为什么呢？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如果根据台中地检署说的，刚刚东豪所讲的嘛，他是去年一二三月的时候接到检举，对吧？这一年到底在干嘛？挂线监听了一年吗？还是这一年到底在干什么啊？顺便不好意思啊，跟我们讲的是台中地检署，顺便把台北地检署问一下，请问一下高虹安的案子到底办得怎么样啊？一天到晚一大堆人在问我，你知道吗？睡觉啊，几个月了，几个月了，拜托一下好不好？你们就算是这个监听或干什么，也时间也很久了，拜托给我们一个交代好不好？好，回到台中地检署，很好奇啊、哦，不好意思问一下哈、哦，就算他们卖给人家在承租了哈、哦，借问一下，除了门口那个拆掉之外，台中市政府你在冲啥？台中市政府你在冲啥？你困起啊笑？请问他那个封掉的天井，跟他那个地下室，跟相关的违建？还有一层楼高的那个违建顶楼，你们拆了没有啊？你们台中市政府在干什么、啊？